獎當然咧係喺我哋之前嘅投票勝出，一口氣為你公佈，又好搜尋人氣大獎2016人氣票王鄭俊弘，人氣票后鍾欣彤阿嬌。好，講下一陣感受先，咁阿 Fred 先啦。好多謝阿 Lu， 好多謝大家。其實呢個獎係屬於你哋嘅，係你幫我投翻嚟嘅，所以我係代你哋攞呢個獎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 so much。咁啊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將個台咧交俾我哋嘅人氣票王 Fred。thank you， 多謝大家。多謝大家，呢個獎係你哋嘅 ，thank you。你去找上百年的地震，你無間斷未懼世上了人，回頭望着你嘅心，便明白這個世界太動人，或計無斷位，是你能安撫我內心。幾多年生命中的一個能完全接近，你堅持萬有的牽引，從你眼中明白永恆。幾多年世你都知想未能成為責任，你的人是我找他人最大原因。我為誰活緊？或者未來後，只要和你分享，每日他變化，今天我知道愛就別遺憾，留住你就別再管未來的一刻，閉着雙眼被光迷幻，誰能留心？幾多年人生，又找到幾個能完全接近，你堅持萬有的牽引，在你眼中明白永恆。幾多年生，亦都知想未能成為責任，你的人是我找開眼最大原因。終於可放心，只盼如幻石也可相襯。Thank you， 多謝晒 ，Merry Christmas，Happy New Year， 拜拜。Thank you， 好，謝晒票王阿 Fred，跟住落嚟咧。